拆完了 S10，我们刚刚拆了 S10啊，现在我们的拆 S10加啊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呢，我们还是用我们这个支架机这个拆支架这个药水啊，千万不要打多，打到排气下面去啊，可以把分离机这边垫高啊，这样的话还是用这个啊。现在没有测试版，所以说没有办法给大家测试啊。我们现在先拆一下。 很轻松啊，很轻松就出来了，很轻松就拆开了。这个药水拆框还是很好拆的，它比较油，比较滑一点。这下面胶应该比较宽，拆感觉下面比较费劲，打一点点就行了啊，药水不要打多。我们看一下开孔的地方啊，这主要就是开孔，因为很多人对这个开孔都不知道，我们也不知道。先拆再说啊。模具的话，我们现在正在开，已经超速了。超完速我们测试没问题就可以销售了。 这个框下面啊，其实是空的，可以看一下，我们这边没有拆啊，其实这下面是空的。背贴好像没有什么胶啊，是空的。太滑了，出不出去。好，出来了。从这边给它削过来。这边排线啊，排线向里面拿，然后从这边看到薄膜，一个走线。 好，基本被我们已经削开了。现在我们把它取出来，因为这样来的东西最高，你再知道。我们带骨头把它取出来。啊，这个是有胶的，但不是很粘啊，有胶不是很粘，跟 S99加类似于差不多，差不多。这边是框胶，这边下面的很窄啊，这下面很窄。那比如说我们用冰箱拆的话，这屏应该也比较好拆了。用冰箱拆其实应该也比较好拆了。后面的话我们会出一些冷拆的教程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上面的那个胶呢，可能比较宽一点，我们对比一下。
上面这个胶可能宽一点点。这个就是开孔的地方啊，开孔的地方。这个应该是屏下，这就是屏下指纹啊，多了一个这个东西，一个屏下指纹。可能贴合的时候，到时候要注意一下。这个时候就应该就是超声波什么屏下指纹一个东西。翻排线的话，这个贴合的话，可能这边会有皱印啊。你到时候做模具的时候，可能要注意一下。现在我们把它分离掉啊，分离掉。这个盖板没碎，所以分离的话，相对于来讲比较好分离啊。这胶还是比较硬的啊，分离的时候还得注意一下。这个液晶差不多已经到头了。它的结构呢是跟 S9 加是一样子的，跟那个 S9 加是一样子的啊，都是用的是水胶。试一下这个胶好除不好除掉，这胶也是很好除掉的。这个盖板还可以用一下。我把这胶给它清掉。可能大家还是比较关心这个开孔的地方会不会分层漏液这种情况啊？应该，据说是激光切割的，激光切割，可能口风的也可能比较好一点。好了，这胶已经清好了，可以再看一下后面。这胶能不能给清掉呢？看着好丑啊！可以卷掉。这不卷。再给大家看一下，开孔屏啊，这个就是孔开的孔啊。你看一下，这个开孔屏啊，开孔屏。这边是透明的啊，这个是屏下指纹，屏下指纹在这个灯这个下面还是能照亮的。看一下排线一个结构啊，就这样子，大家拆的时候可能要注意几个地方，排线啊，屏下指纹啊，
比如深圳那边做翻牌的话，可能就平价指纹这边可能不是太好弄啊。跟这个背贴基本是一个平面上，这个指纹呢跟这背贴是一个平面上面啊。好 ，OK。